我得想办法多吃点。是，进来，今天我给你炒鸡蛋啊！不错，哎，来。有这么多肉，谁还稀罕鸡蛋？吃肉还得配腊八蒜，真过瘾。啊，真香！哎呀，哎，媳妇，等会儿，哎，豆吧，进来。不行，我得把肉都蘸下。这样啊。你同学的电话来的真不是时候，耽误我吃肉。来，快坐。背着我接电话，这么神秘，肯定是他女同学。老爷子，姐娘们可不想熬人的。